都2025年了，不会还有人在用手洗袜子吧？就我老公那臭袜子，一整就是好几天不洗，一脱下来那味儿，直接就能把人原地送走。以前每次都憋着气儿给他洗，实在是太崩溃了。还好被我发现了这个专门洗袜子的洗衣机，别看它个头不大啊，干起活来可不含糊。它有5分钟快洗和10分钟标准洗，你看它这个涡轮转的还挺快的，还能正反2个方向同时揉搓。你就洗个澡或者擦个脸的功夫，7、8双的袜子就给你洗得明明白白，洗的是又快又干净。它不仅能洗袜子，像内衣啊、内裤啊，或者夏天的小吊带啥的，都能放进去洗，省时又省力。用完你就随便给它找个角落一放，还一点都不占空间。每次等到没有袜子，内裤穿了还会动手洗。这个专门为内裤袜子设计的洗衣机，真是我们懒人的福音。洗澡的时候内裤随手一扔，洗完澡出来就洗好了。以前老公总把臭袜子和内衣混进大洗衣机，看得我直犯愁。自从有了这个小神器，所有烦恼全解决。它小巧不转腚，涡轮转得飞快，汗渍血渍轻松洗净，蓝光抑菌超安心，5分钟快洗，10分钟精洗，随心选内裤，宝宝衣物都能单独洗，这不真的闭眼入不冲后悔。每天忙得像陀螺，回家实在没精力手洗，还好有它拯救疲惫。它采用波轮纺手洗设计，能正反双向强力揉搓，比手洗干净多了，而且有5分钟快洗和10分钟精洗2档可选，日常清洁或深度去污都能轻松应对。它还配备蓝光杀菌功能，内衣、内裤、袜子放进去就能洗，再也不用担心和其他衣物混洗不卫生。姐妹们，花小钱办大事的快乐，我终于体会到了。就是这个不到60块的内衣裤小型洗衣机，它直接打开我的新世界大门。起初买它，本想着是用来洗我老公的一仔一大堆的臭袜子的，毕竟每次我都要捂着鼻子给他洗，实在是太折磨人了。谁曾想到这个价位的东西，商家还给你配了蓝光抑菌的功能。现在我除了用它洗袜子，平时那些娇贵难洗的内衣啊、内裤啊、薄一点的睡衣、小吊带都能放心扔进去洗。它有5分钟快洗和10分钟标准洗，而且动力还特别强劲，只需要倒上点洗衣液，也就刷个牙、护个肤的功夫，不管是汗渍还是油渍，它都能给你洗得干干净净，整个过程轻松又便捷，简直就是我们懒人的福音啊！你别看它个头不大哈，其实容量还不小。你看我7、8双的袜子放进去也毫无压力，关键它体积很小，还带提手，需要搬家时拎起来就走，特别方便。平时不用，放哪儿都不占地方。家的袜子和内裤是绝对不允许放在一起洗的，都是用这个迷你洗衣机，它还给你做成蓝光抑菌的功能。你别看它小小一个，价格还挺便宜，洗得还很干净。像夏天的内衣啊、小吊带啊，都可以用它洗。你就往里面装点水，倒一点洗衣啊，你刷个牙、洗个脸的功夫就给你洗干净了。有5分钟的快洗和10分钟的标准洗。你看它这个涡轮转速还挺快，关键它还能正反2个方向揉搓。它这个容量其实还挺大的，你看我洗了有差不多8、9双的袜子啊，都能洗得下。就完你随便给它放哪里都不占地儿。都2025年了，不会还有人在用手洗袜子吧？就我老公那臭袜子，一整就是好几天不洗，一脱下来那味儿，直接就能把人原地送走。以前每次都憋着气儿给他洗，实在是太崩溃了。还好被我发现了这个专门洗袜子的洗衣机，别看它个头不大哈，干起活来可不含糊。它有5分钟快洗和10分钟标准洗，你看它这个涡轮转的还挺快的，还能正反2个方向同时揉搓。你就洗个澡或者擦个脸的功夫，7、8双的袜子就给你洗得明明白白，洗的是又快又干净。它不仅能洗袜子，像内衣啊、内裤啊，或者夏天的小吊带啥的，都能放进去洗，省时又省力。用完你就随便给它找个角落一放，还一点都不占空间。张家，你为了解决人类矛盾，真的花了不少心思啊！居然还给袜子内裤做了一个专门的洗衣机。关键现在商家活动，你看看才多少钱？像平时的臭袜子，扔洗衣机洗又觉得很膈应，手洗又洗不干净。它是自带一个高转速的涡轮，你看看这洗的力度，跟大洗衣机一模一样的，而且有5分钟快洗和10分钟的标准洗。你平时不仅可以用它洗袜子，洗个内衣、内裤都是没问题的，洗个澡的功夫就给你洗好了。关键就这么小小一个，你就放洗手台上面也不占地方。但是活动不知道还能持续多久。你们要是每天懒得洗袜子的，赶紧去薅上一个试试。我家的内裤袜子是绝对不允许放进洗衣机的，都是用这个迷你洗衣机，平时也可以用来洗宝宝的衣服，2档时间可以选择，体积小、转速高，还是带蓝光的，用它比手洗的干净多了，迷你的放哪里都不占空间。